彰化北斗在25号才发生了连环大火，没有想到昨天深夜在彰南路上的一间塑胶工厂也发生了火灾。由于厂房里头堆放大量的塑胶易燃物品，让火势迅速燃烧，一共造成3间工厂还有1栋民宅也跟着起火燃烧。幸好当时工厂并没有员工上班，没有造成任何人受伤。铁皮厂房起火燃烧，火舌不断窜出，黑烟直窜天际。消防队员到场，急忙洒水灌救。那边有当机的人吗？有当机的人吗？火势实在太大，向左右前后燃烧。消防队员就怕有人受困，因为火势不止燃烧其他工厂，还有前方一栋民宅。消防队员锯开铁门，从1楼灌救，没消防是助燃，民宅2楼全面燃烧。火警外翻在26号深夜11点多，彰化市彰南路上一间塑胶工厂，由于厂内堆放大量塑料易燃物，火势迅速燃烧，造成3间工厂、1户民宅遭受波及。3:18的时候，火势扑灭，那总楼地板燃烧的面积约545平方公尺，那所幸没有人员伤亡。至于详细的起火原因，我们还需要静待火灾原因调查。深夜大火烧了猛烈，幸好是休息时间，工厂没有员工上班，民宅内的屋主也及时逃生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谢代人猫彰化参谋长。